说可怜世间万物没有四块五的牛，怎样了你兜里只剩五块出头，人生路上你说你想去看没有边际的海洋，那里可能会有三块五的海景房。抖音Talking to the moon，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暂时变成一只野兽？ Walking on the roof， 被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？心跳在十公升的瓶里，但却想要呼吸，讨厌云里雾里，出没在被遗忘的抽屉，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，现在是黑夜把酒我都随便，像迷路的天鹅又是在睡眠，尽力去捕捉噩梦里的碎片，不是夜里做了美丽的噩梦，想清醒我却抵不过心动，梦里你是无底的黑洞，我无力抗拒始终。Myself control my pulse and flow, all controlled by your mysterious pull. You're like a dangerous space, so touch and go. Oh, I cannot escape, no. 你要知道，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每一个人是大多数人的一团印象，但是每一个人是这么少数几个人的一个烙印。在座的各位啊，然后很多人喜欢你是因为不了解你，一了解你就不喜欢你，但很多人，有一些人喜欢你是因为了解，越了解越喜欢你，了解了你最丑的一面，了解了你最坏的一面，了解了你最虚弱的一面，啊，还是愿意喜欢你。这种人我把它称之为是知己。抖音爱是你遍地初开的时候，那意气盛放的玫瑰，爱是踏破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，爱是一生一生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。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。也在也在不